向准十三亿张嘴威力，老张牛肉面登陆。端端的大块牛肉，香喷喷热腾腾的面体，让人真想从萤幕里端出来吃。成立于1958年，在台北市永康街颇负盛名，曾拿下台北牛肉面冠军的老张牛肉面店，看好十三亿人口张嘴吃饭的威力。去年十二月与机壳大厂幻星集团合作进军中国，在3000万人口的上海静安区开第一家分店。老张第三代传人，年纪仅34岁的陈香仁以技术入股，双方合计投资数百万元。大概准备了2年多，是花在我们标准的 SOP 配方上面。因为来大陆是希望能够快速复制，所以在台湾做了很长的时间准备。内地的牛肉都有一个通常都会有一个大问题，那就是灌水。在你经过不断的测试后，发觉所谓的得肉率是非常的低。牛肉我们不断的测试后，发觉目前内地让我们觉得最满意的是一个新疆产的，叫做鹤牛。目前在中国，店租占营收成本15%至18%，聘雇一人成本相当于台币22500元，直追台湾水平。虽然整体成本高过台湾，但陈香仁看好上海，庞大的人口规模及消费力仍值得一试。不过大家一定很好奇，则老张牛肉面接班人却不姓张啊。56年前，陈香仁的外婆以相当于买房的巨额资本引下第一代创办人张顺爷爷的店面后，随后转给陈妈妈，再传到独子陈香仁手中，不想一辈子只守着总店。10年多前，业务出身的陈香仁到南昌路开分店，将配方与煮面流程标准化，目前打入中国市场，为的就是将台湾流程导入，再复制更多店面。在中国投资连锁餐饮业有丰富经验的幻星集团徐家，这次只出资不介入营运，让陈香仁放手去做，期待引进台湾老牌，测试上海熟食市场水温。我昨天路过的时候，我就说就要开个这个，然后可能开好来试一下，尝一下到底有什么好吃。非常新奇，那我觉得我会有兴趣来尝试一下。等新闻综合报道。